这个世界变得怎么样，人总要尽力地活下去。为此，我们必须要做些什么事来推动自己的前进。或许踏上走一走的旅行步伐，不理会繁杂琐事，自由自在地在这绿海中留下一片属于自己的印记，让阳光打在脸上，像是叫醒你的闹钟，然后再心怀希望和信心。新的旅程即将开启，换个环境，一望无际的山景，被绿色环抱的大地，能感受到的是缓慢的步伐和温暖的空气。这个地方给人一种与大自然相处的宁静，让整个人能慢下来去思考一些事情。这里是菊鸾，是马来西亚柔佛州中部的一个县，一个保留自然生态环境的城市。四季如夏的气候对农业者来说是一个很好的地理环境，一个好的收成对每个农民是十分重要的。我想这些辛勤劳动必定能创造美好生活。人世间的一切幸福，不都是需要靠辛勤的劳动来创造的吗？有时候我们也要在忙碌中学会让自己静下来，让生活回归淳朴，回归初心。毕竟自己人生中才是自己的掌舵者。就像我们做拍摄工作的，生活节奏有时会特别的快，片场总有小插曲，但是在不断的去揣摩、去蜕变的过程中，也希望压力能如风一样，能轻描淡写的挥之而去。对我来说，这趟旅行是启动了另一种心态，分散了注意力，多了一些值得去探讨的选择。我抬头望着天空，刚睡醒的皮带坐在这清闲椅上，目不转睛望着太阳升起的地方，耐心的等待。慢慢的，那霞光弯道穿透了云朵，照在广阔的绿地，为它铺上一片金辉。昨天已是过去，今天又是新的开始。